好的，欢迎各位收看我的整蛊世界系列。昨天啊，真的是被这个皮特整的真的太狠了。现在服务器里面没有人，看看有没有什么，就是被他报复什么的。哎，点进去了吗？正在连接服务器。哇，这么快！登录中，登录中。啊，进来了，好，进来了，进来了。现在服务器里面没有人。天哪，好像没有什么东西啊。这个房间还在，箱子里有东西吗？箱子里东西都还有。怎么还那么卡？现在应该在加载地图，有点卡。好，现在东西都还在。看看我的，对他这两个。他的两个孩子和一个老婆都还在。好，那么这一集外面的，对，外面这个鸡岩还在，不是鸡岩，是地狱岩。好，那么这一集啊，我就是打算做一个农场，就在我楼下吧，做一个很普通的农场。那么我就稍微做一个，我石头呢？啊，对，石头在这。先用点石头做一些模具，铲子，锄头。哎，这锄头，这不是铲子吗？这什么鬼？好，做一个石铲头，然后拿出来。没金了，我拿点金。反正这东西都很容易。哇，谁没有金矿了？有点。这东西都很容易，那我就不就过多的一个解释了。好，那我先把大约的东西给做出来以后呢，我再切回来吧。我才发现一件很严重的事情哎，我往下面挖是石头哎，我做一个铲子干嘛？我疯了吗？好吧，我挖个箱子挖了一半，看到了，不是，我挖地挖到一半，看到这边有个小的迷你箱，打开一看是一个金头，这太好找了吧？这个好，那么可以看到我现在这个速度是非常快的，因为我在这边这是铜吗？这是铜吗？太好了，终于有铜了！哇，又是铜。怎么说呢？不小心这个快速挖掘了一下，哇，这边还是铜，全是铜，太爽了！不小心快速挖掘了一下这个，这个那什么？这还有一个幸运方块。好吧，只能这么慢慢上去了。梯子我现在还没有，掉下面去了好像。因为我把这个我几乎一大半的红石全部放到这个稿子上，现在有300个红石在这上面，所以我们好上来了。所以这家伙的效率是非常非常高的。但是我怎么上去啊？我这怎么被打掉了？我这个这怎么办？好，就这样。做人呐，要有一种将错就错的勇气，对不对？既然我不小心挖多了，那么大不了干脆就多挖个地下室呗。好，那么既然我挖到了一个幸运方块那么但是在我家边上我就不大敢开。开了就开吧，开吧。咦，史莱姆摔死了，又摔死了，掉下来了。我得到一个帽子。好，但是史莱姆球是不错的。希望刚刚那个东西要是打掉的话就好了，就是大型的史莱姆。我怎么上去啊？好，那么我把整个家呢全部是重新规制了一下，把所有的东西全部放在靠墙的箱子了。鼠标怎么都动不了了。好，那么中间就空出来很多，而且我把这个隐藏箱子藏在这里，就是他的2个女朋友和一个女宝宝。应该没什么东西忘了吧？就是下面呢，打算下面这一层呢做一个农场。
但是泥土不够了，所以呢，我现在要出去挖点泥土。好，希望，哇，这下面这里能杀怪的，原来我真的不知道，还以为够亮了呢。这边应该没问题。好，这里应该是出口，对，这边出口。我去哪里挖呢？泥土的话哪里都可以啊，当时不想破坏我家门口的生态。那么，要不要跑派托家去啊？他家门口没有泥土啊。那算了，就在这，就找个地方吧，随便找个地方，这里就可以了。好，快速挖掘。快速挖掘。哦，普通的草和泥土是不一样的，所以不能混在一起啊。连续升2级，这什么鬼？休息下，连续升了2级啊！再来一次。又升了2级，这么少！哇，这么多泥土，这绝对够了！天哪，这么多泥土！我看原来的这个空间太小了，本来想扩大一点的，没想到又被我挖到了一个幸运方块啊！刚刚呢还算是比较好的吧，就是没有破坏地形什么的，因为这就是我的家。这次，哎呀！这！哎，我还没法破坏黑曜石呢，黑曜石还没法破坏呢。我看看能不能做个钻石镐，因为铁镐好像不能用。Diamond 能做这个，我钻石呢？哎，怎么没钻石了？哦，我是中文版，原来我是中文版，那么得搜索钻石镐能用吗？钻石镐呢？哦，在上面啊，不能用。对，可能是因为有降魂，所以它禁止了所有原版的工具，所以我到现在还是没有办法挖黑曜石啊！这太坑爹了吧！这很好，整个农场单元是做好了。请各位无视这个黑曜石这玩意儿，真的是，哎，这个幸运方块真的太坑爹了。那么我就稍微做一个，做什么呢？做个厨子。厨子的话没必要做特别好，用沙粒就行了。2个沙粒，然后用这东西板做一个斧子，斧子应该是有的。我需要一个铲子的，还要一个斧子的吧，我记得是，不在这里。我可以肯定我是有一个斧子的模板吧，好像没有。哎，有了，这好，把它放到这里面来，用一个沙粒，很好，然后再最后组合成一个鹤嘴锄，铲子好。用这东西的话，就可以代替原版的锄头来进行一个耕地。哦，我还需要一桶水。我跳下来干嘛呀我？好，那么我先准备一下，然后呢，开始跟踪以后呢，我再切回来。好，那么刚刚呢，其实我是出去浪了一下，就是想找点睡莲，然后死掉了。但是还是找到了一个分割勋章，在一个箱子里，可以算是因祸得福吧。好，那么我这边先做一个空的洒水壶，我水源好像在下面。我先做一点 Magnesio 的种子吧。Magnesio 的种子呢就很简单，是由8个 Magnesio 绿色精华围绕着小麦种子。好，那么我先到下面来，有水了吗？有了。本来就是想用这个睡莲，是睡莲吧？对，睡莲放在这水上面的，但是我先看一下地图，我是出门以后往上走了，就是往这个方向走了，从这个口子开始走，一直往那边飞，就是用这个滑翔翼飞，
结果没发现这边就是一个沼泽，白死一次，浪费了大约1个小时吧，就是找东西。好，那么也没办法。这边应该是不会刷怪的吧？看起来很暗啊，应该没问题。好，现在这边种一下 Magnesio。哦，这里的 Magnesio 会受伤的，居然都不习惯。好，那么用水壶可以赶紧把这个 Magnesio 绿色精华给吹熟。我去，好。其实我就可以慢慢的就是种这些 Magnesio， 然后呢进行一个升级，慢慢的 seed。好，就是种一些各种各样的，像是地狱种子。地狱种子呢可以得到地狱精华，然后呢合成各种各样的灵魂沙、地狱砖块什么的，也可以做各种各样的一些矿物种子，就像这样子做钴和硫磺和各种各样的像是磁钢种子一样。但是前期我现在也只能种一些 Magnesio 的这些种子，应该是吧 ？Obsidian 是黄色的，黄色的话能做什么呢？好，橙色的可以做煤、染料、水基础的一些元素种子啊，这不是很好啊。哎，排错进来了，排错进来怎么办啊？应该不会和我有关系吧？因为在这期间我没有整过它，它应该不会两次整蛊一直放在一起。好，那么我先稍微整理一下背包。好吧，我在锄地的时候被这个排拓冲了过来杀了。他怎么是美国？他怎么是美国队长的这个衣服啊？哇，他变成我了，还抢了我的皮分，这太坑爹了吧！我在这边出生的啊，喂，我在这边出生，我怎么回去啊？我现在还晚上，我小地图，哎，我的坐标呢？哎，你这人够狠呐！你小子够狠的，我怎么回去啊？喂，这，那什么兵？好，你个排头，你给我等着！你这人给我等着！好，至少是回来了，这家伙。这个排头，你给我等着！我跑了，他跑了！我刚想上去杀他，他居然跑了！好，你等着，你别让我抓到你啊！你别让我抓到你！我想想有什么办法，就是整他，就是他一上线就让他死。他的装甲应该是不怕岩浆的。所以在我家里面破岩浆也没有什么，也是不可行的。怎么办呢？应该是有办法整它的。好吧，那么暂时先不管它，我先找看我的黑曜石在这。我先把我这里面的黑曜石都拿出来。难道不能做黑曜石的吗？还真的不能做黑曜石的剑，那么没办法，我只能先做一个黑曜石的镐子。这个镐子呢，镐子头啊，其实是我之前冒险的时候呢，这边已经有一个了。之前在一个各种各样的村庄里面找到的各种各样的一些黑曜石的装备，然后呢，这种装备呢可以直接给我进行一个升级，就没必要做这些机器什么的再进行一个修复了。是怎么说呢？就是如果要从 bronze 就是青铜到黑曜石的话，你必须要得到一个钢，而钢呢，你必须获得能量做各种各样的一些机器才能得到。而现在我能打掉吗？能打掉。好，现在我直接升级到黑曜石，就避免了很多没必要的步骤。我现在这还是黑曜石，
它的一个，哎，对，等，我现在应该有一些青金石吧？有，对，我现在有青金石，我把青金石给合成青金石块，青金石块以后再把它附到我的镐子上，这样的话，希望够，99啊，不够，我需要450个青金石啊。试试吧。我就是到下面的矿坑里面去，先把我的一些钻石啊什么的给挖掉，试试看那些可不可以？应该是可以的。现在下面我记得放了很多的，留了很多的钻石没法挖。像这里，哎，这什么？哎，这什么东西？哎，这什么东西？哎，你这什么东西？哎，这什么东西？哎，这什么东西？哎，滚！这是什么东西啊？哇塞，这家伙黑曜石和末影珍珠啊！虽然末影珍珠是好东西，但是我不想要打你啊！现在，钻石，先把钻石都先拿好。怎么才3个？天哪，这我得想办法，就是得到更好的装备，或者说是更好的武器了。现在天哪，这玩意儿太坑爹了！这玩意儿攻击那么高，血还那么厚。这里面有一个人，天哪！钻石上面很多，过不去啊，主要。这边还有。我先把这边的给挖掉。绿宝石、钻石，哇！钻石、绿宝石先拿走，钻石、绿宝石拿走。好，这家伙怎么打？这样怎么打？不打了，逃。等我装备好了以后再来挖吧。11个钻石算是可以的了，不错的了。天哪，这玩意儿！喂，哎，蜘蛛！哎，你这蜘蛛，你给我等着！你这蜘蛛，装矿物先拿走。好，好，那么既然这个排托已经开始造了那么多那个英雄装备了，我也不能落后。我就想这一集呢，就是先把这个 Hero Maker 给做出来，应该可以吧？我希望我的装备，我的这个矿物够。我想要找到我的 Black Iron 就14个啊，能不能放这里面烧？不行，这就比较悬了，因为那我先做一点我能做的吧，就是 Hero Maker Monitor。天哪，这显示器我都做不出来，仙人掌。我上哪里去找仙人掌啊？我可能可以把这东西做出来。这 Titanium， 我先试试看把这个核心给做出来。英雄核心需要这个面板呢需要4个红石中继器，16个 Titanium。好，4个红石中继器，16个 Titanium。16个 Titanium， 这里有35个，我35个矿。好，这边18，这边17，还有4只鸡肉。然后 Titanium 还有红石中继器，中继器的话需要原石、红石火把，4个吧，我记得是。然后这样子放，这样子好像是，不是吗？哦，这样子，火把还不够啊，需要4个。然后放这下面，还需要一个石头，我记得这边有一个石头的，这里吗？啊，对，这边有石头，以后把中继器先做出来4个，很好。然后不是这个，然后是铁和红石，我红石没了，还有红石我还有，铁应该也是够的。好，那么我要做几个？16个吧，是吗？Titanium 16个应该不一定够啊。
我试试看。啊，对对对，不够，我没有铁了。铁的话，我这边好像还有点。熔炉里面还有，对，128个，那没关系。但是我需要大量的 black iron 呢，黑铁。黑铁是制作这些东西最基础的矿物，然后我现在最缺的就是这东西。那我先把这东西做出来吧。这个核心，然后这个高科技的一个面板做出来了，然后 hero gem 这什么？哦，这有5个钻石，有大量的这东西和钻石。好，5个钻石像 TNT 一样的坐其下。好的，英雄的宝珠，然后有了吗？有了。英雄的一个反应堆，这东西能做什么东西吗？啊，只能合成这么一个英雄的制作器。Black Iron 这怎么做呢？我需要多少？光是一开始最后的4个黑铁块，我就需要4936个黑铁锭啊！我现在就14个。我想想，我先把已有的东西全部放在这，不是这里，放在这里吧。已有的东西全部放那里，然后我想想，我扔掉了。我需要各种各样的染料，好像，像是光是这什么东西啊 ？Lightning Stone， 哦，这我有的，然后还需要什么？还需要这什么东西啊 ？Tungsten， 这应该有吧？正好3个 Lightning Stone， 然后还需要 Tungsten， 有了3个。这两种矿物是很基础的2个，应该没必要太多。然后我还需要，主要是这么一个显示器的问题啊。需要仙人掌、青金石和玫瑰红是很方便的，但是仙人掌比较难说啊。玻璃板，这是玻璃板，然后这个也是玻璃板。好，那我只需要大量的黑铁和一个仙人掌。挖矿是很容易，但是我向哪里去找仙人掌啊？飞那么远，好像没有见到过一个沙漠呀。而仙人掌是不是在这个整合包里面有没有别的方法？哦，可以做这个，可以用这个魔法作物来做出来。魔法作物我现在比较难，但是可以做出来，只不过就是特别耗时间啊。那么，要不这一集就先降到这里了？那么也可以吧，因为这集没什么别的东西能做了。好吧，录制期间我肯定就是会种大量的这个 Magnesio 的，当时为什么还没涨啊？好，那么下一集就尽可能的呢把这个 Hero Maker 给做出来，就是这边的一个机器。好吧，那么今天就先这样，非常感谢各位的观看，下次再见了，拜拜。